你好美女，哪地方有非常好吃的早餐？早餐的附近的话没有，你要吃的话得去镇上那边找一下了。大家好，我大刘，遇到丁总了哈，丁总叫我给忽悠起来了。哎，我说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人家起的就是早，5点就把觉起来了。哎，丁总，你知道你打呼有多响吗？你知道我那小身板能成这样吗？你知道我昨天晚上因为你打呼没睡觉吧？震天响哟！不是，雷有多响，你有多响。你也打呼噜，你睡着时候俺知道。咱背出来了，丁总来，我给问了啊，这边没有早餐。没早餐，没早餐，没早餐，没早餐啊，没早餐都。我一早把丁总忽悠起来吃早餐啊，没有早餐哦。这什么树哎，那么老高下？芭蕉树，就这样，就是山蒲山，你看跟蒲山一样嘛。蒲山没那么大。东西都收拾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出发到万宁，上万宁了哈。大伙你上车，先放这边吧。水城门马上就到了。大刘姐夫，你干啥的？回去第一时间是洗澡。咱们多会儿洗屁。到喽！海南万宁，我来了！海南的大海沙滩，我又来了！看到海南的沙滩大海哈，此时此刻非常激动哈。3年前在三亚留下了遗憾，当时哈我是一个初学者哈，就是拍视频的初学者，第一次打网成功上了三亚哈，当时内心非常的激动，在三亚留下了遗憾，有很多哈没看没吃没实验的东西。当时哈就在房间里头剪视频再剪视频，就是我们打算哈就是这次好好享受这个海南，享受这个沙滩，享受这个热带气候。等我们回家以后哈，慢慢剪视频，完全放松一下哈，真好。此时此刻哈，我就想哈，说哈没带孩子来，真遗憾。过来办入住的哈，今天给大洋一窝哈，坚决不给丁总一窝，跟丁总一窝哈收贼。丁总，我终于给你分开了哈。我是的不想跟你一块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到什么了哈，光起来光蹦跶。咱中午还喝点吧？我不喝了吧？不是，你那个海水拿了吗？拿了呀，马上喝了。少喝点吧。你给大洋喝了。不是你中午不喝自助餐怎么喝？你不运动吗？喝，必须得喝。现在来到了我们的房间哦，这个房间非常有艺术气息哦。哎，你看后边这一条腿儿哈，这边是浴室，这应该是免费的哈，免费的。这边有个非常大的阳台。有句说句的哈，我非常欣赏这个沙发。这个沙发有什么好处哈？就是晚上睡不着觉的时候可以上这上面睡。俺给大家一带好特信哈，哎，一下飞机以后哈，俺上房间的时候换下来真舒坦。结果今天人家又发一双，哎，这双也是非常漂亮，非常哇塞，比我那双还好哈。就说这份官方考虑是非常到位啊。什么？你死哪去？还有一件事哈，就是入住了以后哈，发现那么一张纸，这张纸哈上面是写什么哈？大刘小刘日常说那个儿女双全，哎，信心满满，大刘继续冲量。准备去吃饭了哈，这带这个酒哈都能俺这个房间了。不，你带2瓶还？不是你就一看怎么能？一看咱这酒鬼嘛，人家这我这酒鬼啊！你得光看这些酒吧，肯定不是酒鬼。不是，咱就这一天吧，好点的，咱留着招待人，咱闹着吧，咱今天。你别给他们喝，走。上大哥房间过来看看哈。老哎，大哥，这不一样的吗？大哥，我先参观一下啊。啊？哟，写明饮用实在没口哟。家里头你看，第一就是好。俺大哥来。你没有。哎呀，你没有。我没有。那个，你脱衣服不穿泳裤下游泳馆。我知道收费，有一下20。啊，大哥，你征用了哈，就是公用的，这是咱公用的。不行。哎，你来回我来就洗一下20不能脱灰。哎，这个，到自助餐厅了，不知道吃什么好呢。那这芝士海鲜，那米。有什么呢你？来给倒水的，倒杯水。真假？真是的吗？真水的。来。真假？真是的。真水的，来。我问。你问。哎呦，怎么样？我太多了，少来点。啊？你别少来点，别控制了。哎，你别控制了，你得到哪去了？扯淡。我先喝着点哈，喝口吧啊。然后我不想喝。我朋友在房间里弄来的。大家人，这次哈就是可选的菜品不多，那个人还没来齐哈。
咱先尝口这个面吧，水吧哈，水的味道哈，我调的不行。茶米，大王山米我好吃，我感觉这一盘能多。这样从现在开始哈，你帮我吃这个。我不吃，我也不吃，我吃红烧肉。我作为一个能吃饭的干饭人哈，我估计现在得有好个月没吃豆腐摊了。应该是从广州吃完豆腐摊以后哈，就没再吃豆腐摊。这个今天这个菜不齐全，我就简单的哈一次加就行。这样太多了，人上来以后哈，我哪天我配一起，我就来自己吃豆腐摊。我看我到底能吃多少。这个豆腐摊，你就上来头2顿吃上还能行。叫你天天吃豆腐摊，你就吃得够够的。来，嗦了一口吧，嗦水的。嗨，叮咚，来给你敬个酒。来吧。还能是？来，叮咚，来。啊，不要了，不要。来嘛。虾，可以的。虾，我不吃。我一个也不吃，来喝吧，酒还没喝完，我接着吃什么吃？刚刚就结束了。这个来到这哈，就是吃好喝好玩好，最主主要要是玩好。就咱不能闲着。我是昨天晚上没睡好呢，我回去不一觉了。我前天晚上你应该知道睡3小时，昨天晚上又睡3小时。就是我一换一个地方哈，就是重新适应一次。来吐结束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吧哈，喜欢的点赞评论加关注，拜了个拜。你这我第1块啊，来1、2、3，拜了个拜，一块呢？来1块，1、2、3，拜了个拜，拜。来1块，1、2、3，拜了个拜。来你打我干什么？1块来，1、2、3，拜了个拜。这个就得该打你知道吧？叫他听话，他就不听话。